好。酱汁那些，酱汁会另外再淋上去，对，等下会淋上去让我们拌。太帅了吧！你是用蒸煮面吗？就是王子面，王子面，对，要过一下水，让它油先稍微把油弄掉，然后让它食神蒸才熟，不然它会硬。它蒸完全靠蒸的，它没办法让它到里面面底味的。哦，它这样子会比较 Q 啊，不会。它也要蒸，分三层蒸吗？还是？就是一样啊，上下，就等一下一样要往下走，最上面最热，然后它湿身的话，它那个热度才会跑到里面去。灌存在里面吸收水气不太够的，不太够，它会干干的，里面心会硬硬的，面心会比较硬，会有点像是那个公仔面那样的感觉。是两间店跑吗？还是都在这边？都有排班呐、啊，都有排班。对啊，哦，你要排班啊？我以为是酷新的店。没有，都要排班。没人的时候就要过去的。哦、像我们这有些也是两间店都跑。因为都在三重，所以还可以互相支援。其实那边还蛮靠芦洲去的。对啊，因为我就住芦洲啊。因为当初哈、哦，你撤那个店，撤那间店是很急的事情。因为就刚好三级警戒，然后测要找地方。如果测双脸那边吗？对，然后就刚好在那边有看到，然后就直接过去了。哦，就找地方把它放过去。对，刚好因为我们东西过完，所以桌子啊、水槽啊什么的。然后那时候因为已经想了押金扣给他扣一个月，就是一个月65000的租金。哦。在那边下去，然后又三级警戒，然后还有人事。嗯。所以赶快。赶快收一收，赶快回来，眼睛眼泪擦一擦。